奇隆哥呢，先摆几个帅气的 pose。很久没有在台湾公开活动了，现在回来也是以人夫的身份，当然更重要的是制作人哦，也是我们在里面的大反派。天哪，吴奇隆怎么会从我们儿时的记忆变成一个大反派？待会请他呢自己跟大家分享。好，照顾一下每一台摄影机。好，魔中宗主呢还是帅啊，即使留了胡子变成反派，但是还是让人非常的崇拜。好，我们今天准备一个道具，因为戏里面你有笔剑嘛，对不对？你有一个武器，来，我们请奇隆哥来跟大家耍剑，来耍剑，开始耍剑，加油，摆几个 pose。你不要对着我耍，对他们耍。OK， 好，你看，你看，这个就是架势哈。哦，什么叫做巨星？你看看专业的演员就是这样子，一拿到道具，马上就可以。好，帅的，谢谢。啊，什么都难不倒吴奇隆哈。待会我们再拿拖把给他，他一样可以耍得出来。好，摆几个定格给大家，请照顾一下每一台摄影机。同时呢，我们也要跟所有正在收看记者会直播的朋友讲哈，晚上八点一定要锁定中天综合台《蜀山战记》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还有哪边？右边，右边，麻烦右边，谢谢。好，来这里。慢慢的转到中间。好，尤其今天看到很多粉丝哈，真的非常开心，对不对？好像有中南部来的是吗？哦，谢谢谢谢。右边，大家都从少女变成老妇了啊，真的是。来了，我们的。